又一位老，没莫不是把我做的旧友拖抓来了？嘿，是仇人！你这废礼物精，你这小儿叫我雅兴！ 你怎么还在这儿啊？啊！老夫没剩几口气了哟，疼疼啊！你怎么还在这儿？疼疼。 道祖慈悲，好汉福寿无量。不消说，定是那老头欺负你了。好汉莫怪罪，我两个是旧相识，他的脾气我再熟悉不过。这牢笼神力仍在，就是缠我的丹了。 可教，如此可教！得此丹药，便有了开启那宝地的法力。这画中圣境，乃是我等合力打造的世外桃源。猴子既归位，六丁六甲也当重聚了！哈哈哈哈！